就在10月21号的那一天，一部名为《乌沙》的电影在网络上分享出来了几张最新人物海报照，而在他们的那些人物海报中，则是有着任达华和文咏珊，以及陈雨思和李治廷等人，都是一些大家十分熟悉的明星艺人，因此让不少的网友们都纷纷关注并热议了这条消息。据他们这一次分享出来的信息中能看到了，其实这是《乌沙》电影的第二部，而且许多演员都已经不是第一部当中的原班人马，但好在剧中的男主一号人物依旧是由知名的艺人肖央来出演，然后在剧中的配角则是有着海报上的那些多位人物，包括了任达华和文咏珊，以及陈雨思和李治廷等人，只是在他们的宣传海报中并没有过多的去透露剧中的其他内容，估计是为了能够给观众们更多的神秘感吧，因此让人纷纷期待了起来。然而在他们的人物海报上，由任达华出演的那个张正义，他的那一个人物形象却格外引起了网友们的好奇。从他的那张人物肖像图以及其他的一些剧秀图中都能看到了，任达华这一次在剧中将会形象大变，甚至都让人快认不他来。他在剧中满头的白发以及下颚线都被苍白的胡子全部给包围住了，并且还满脸的沧桑和十分的憔悴。只是不知道他在这部作品里面将会出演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是出演正派还是反派，我们当下都无从得知。而且在他们官方账号的发文中也是说到了真正的演员从来不演戏，而是直接选择成为了角色的本身这句话。所以看得出来，任达华在这一次的作品里面估计又会给观众带来不一样的精彩。不过在任达华的一张对比照里面，当把他在日常的形象照以及在《乌沙》该部作品当中的剧照两者放在一起的时候，就会发现了有着巨大的差异感。在现实当中的他是一个高大帅气的大叔形象，而在那个张正义的身上则是一个胡子拉碴的模样，并且整个人都特别的显老。然后作为《乌沙》这部剧中的主演，肖央也是在采访中大赞了任达华的那份勇气和敬业精神，大赞他为了饰演好一个角色而牺牲了自己身上的一些东西。当他打扮上了那个胡子拉碴的形象时，除了能看到他脸颊凹陷跟满脸皱纹之外，还能感觉到他像是瞬间老了十多岁的样子。而且不仅如此，他的身体健康状况也是引起了不少人的纷纷担忧。记得他在拍摄海报的时候，当旁边的工作人员突然问到他还有没有肌肉的时候，他却直接回应到了对方有呀的这两个字，并在镜头前大方地展示了自己的肌肉魅力。只是让人没有想到的是，任凭他在镜头前使劲撑起肌肉，他的肱二头肌也没有鼓起来。当他卯足了干劲之后，也只是隐隐的能看到一部分的肌肉痕迹，而让他自己都觉得有些尴尬了起来。然后他就感叹到了，以前自己的肌肉是不错的，可惜到了如今已经不行了。不过他的那一份敬业精神还是获得了在场所有人的称赞。当剧组的人员都称赞他皮肤已经晒得跟泰国人一样时，他却说到了还不行，还要马上再晒黑一点才行。而且不仅如此，他在自己身上的角色打扮也是一个出了名的细节控。当他发现自己脸上的胡子还没有达到心中的那种效果时，他立即要求把胡子烫弯，并且每天都把胡子烫上一遍，因为他觉得只有这样才会让人物变得更有故事感，以及看上去更加真实一些。而且为了烫胡子的这么一个细节，他每天都要求工作人员拿一个滚烫的镊子贴在胡子上，他说这可以快速让假胡须变得弯曲起来。不过由于那一个镊子有时候实在是太烫了，并且有时候会不小心直接烫到了脸上，但是疼到龇牙咧嘴的任达华却仍然坚持以及一点都不抱怨拍戏的辛苦。而且对于他而言，只有把这些细节都做好了，他才觉得比较贴近人物角色，并且不会让观众们失望。当网友们在看到了他的这几张最新剧照之后，都纷纷在留言区的下面热议了起来。有的人先是称赞到了，华哥还是一如既往的敬业呢，还是曾经的那个大帅哥。而且有的人也赞叹到了，记得华哥的那部岁月神偷，那真的是一部封神之作呢。不过也有网友担心的表示了，华哥似乎比以前瘦了好多呢。可见这一位任达华虽然是一位十分敬业的好演员，但他身体出现的消瘦还是引发了不少网友们的担忧。但是不管怎么说，任达华的演技在许多人的心中一直都备受了认可和称赞。他的这一次突然变瘦了，也许是为了更加贴近剧中的人物角色而故意让自己瘦下来的，因此作为吃瓜群众的我们还是不要有过多的担忧比较好，以及相信他在最新的作品当中一定能给观众们带来精彩就可以了。那么在你的心目当中，你对于这一位敬业和细心的任达华有什么不同的个人看法和评价呢？